大家好，我是小娜。今年是2021年辛丑年牛年，那有的朋友可能不知道，这个今年这个牛年呢，还是一个哑年。农村俗语说啊，哑年不哑，金牛会说话。那这句话是什么意思呢？今天就跟大家聊一下。在我们农村呢，这个老年人经常会说，哑年呢就是无春年。为啥会说今年这个牛年是哑年呢？因为啊，是在阳历的2021年的立春节气呢，它是出现在2月3号，也就是农历庚子鼠年的腊月22，而阳历2022年的立春节气呢，它则是在当年的2月4号，农历壬寅虎年的正月初4交接。这样说起来啊，一前一后两个阳历年份的立春节气都与今年的农历辛丑年没有关系。那他们彼此之间呢都不会说碰面和相遇，所以说呀，因为没有立春节气，今年这个辛丑牛年呢变成了民间大家都会议论的无春哑年。那今年这个哑年到底好不好呢？我们智慧的劳动人民呢，经过长期的观察和经验积累，得出了这样一句俗语：哑年不哑，金牛会说话。它的意思其实就是说，哑年碰上牛年，年景啊往往都不会太差。因为大家知道啊，过去这个金牛可是助力农业生产的好帮手。那在以前这个生产力并不发达的时代，这个牛的作用可大了。而且这个牛呢，它在世界上分布特别普遍，极具广泛的适应性。只要不是说在极寒或者是极旱的地方，这个牛啊都能够很好的生活。就是说在我们国家呀，牛与人们的生活呢形成了密切关系。就单单从农业方面来说吧，在过去哈，这个农业科技和这个农业生产机械呢都是极其缺乏的时候，这个普通的牛、黄牛、水牛等啊，都是农民可以用来耕田拉车的好帮手。可以说啊，牛在想当年的时候助力农业生产，那可是杠杠的呀。那正因为如此，在民间有着哑年不哑，金牛会说话的俗语。一方面呢是出于对未来美好年景的憧憬啊，另一方面呢也是结合了过去老农们自己的经历和生产生活上的实践。就像那句在民间普遍流行的俗话，牛马年好种田一样。所以啊，这个哑年也将是一个年景很不错的年份啊。那也有人给今年这个牛年哑年起了一个特殊的名声，叫寡妇年。有这样一句俗语，就是说寡年遇上牛，瓮里米生虫。那它的意思就是说寡年遇上牛年啊，这个瓮里面的米啊就多的吃不完，都要生虫了啊。其实呢，它也就是预示着今年呢将会是一个丰收年。那关于今年这个哑年呢，还有很多不同的俗语啊，大家都知道哪些呢？也欢迎大家在我这个视频下方多多评论和留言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呢，我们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，记得关注一下我哟。